姑姑，自从绝情谷一别，故儿整整找了你16年。这一日，我踏上云南往西藏的茶马古道，虽然山险水恶，但有幸遇上马帮相助，加上找你的决心，终于顺利走完。所谓跃马江湖道，志节比天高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。在大理，益阳纸缎家热情收留我，洱海苍山都美，但我最爱古城的清晨，让我想起和你在古墓里度过的时光。继续往前走，我来到丽江，这里小桥流水，四季如春，走在四方街上，随时都能听见悠扬的民谣歌声。许多旅人告诉我，丽江是流浪者的终点站，但我还不能停，带着雕兄继续寻找你的下落。心系佳人路迢迢，把长剑化成雕，心系佳人路迢迢。姑姑，等我。